你怎么不说一声就脱了？给我，你不给我怎么换？你知道我妈为什么公开我身份吗？因为这不是一个秘密了。因为我在我妈面前立了军令状。妈，我想好了，留在公司，这钥匙代表我决心。交钥匙只是表态，并不代表决心。您总说我没长大，不成熟，我会让您看到我的改变。那好，我拭目以待。原来你这段时间拼命工作是为了做给金董看的呀。我是为了你，我想让你看到我可以好好工作，我也可以变成熟，我可以成为让你信赖的男人。那你的赛车梦呢？为了你，我打算暂时放下赛车，我要留在我心爱的人身边。我知道你对我的感情可能还有顾虑，我也想明白我不会再那样幼稚地为你要答案，但我希望你可以像坦然面对许宁远那样坦然面对我，别对我心存芥蒂，别故意疏远我。如果真的有流言蜚语，我会好好保护你的。嘉欣，我不想你为了我变成另外一个人，我不想你不快乐。我自愿。我喜欢你，为了你我怎么都行。可如果喜欢我的结果是让你委曲求全，那我宁可你放弃这一切，放松地做自己。顾嘉欣，你可不可以不要逼他呀？对不起，我们还没有聊完。那就等一下再聊呗。江远，昨天晚上你给我发的邮件，这次就多情了，是我发你的。以赵江月的性格，怎么可能发你那种邮件？一点都不了解他。你们在说什么呀？抱歉啊，我不知道还有这样的事儿。你不用说抱歉，其实也挺好，我正好能借这个机会问问你，你还喜欢我吗？你不用考虑任何人的想法，我只要你最真实自己的想法。无论那封邮件是谁发的，我都收到了。那你希望我是拒绝呢，还是接受呢？对不起啊。也挺好。江远现在很成熟，很强大，虽然变了，但在我眼里依然是那个眼睛里不会撒谎的你。说开了挺好，这样还能继续做朋友。我先走了。